五帝本纪一，皇帝者，少典之子，姓公孙，名曰轩辕，生而神灵，跃而能言，幼而殉齐，长而敦敏，盛而聪明。轩辕之时，神农氏世衰，诸侯相侵伐，暴虐百姓，而神农氏弗能征。于是轩辕乃习用干戈以征不响，诸侯咸来奔从。而蚩尤最为暴，莫能伐。炎帝欲侵陵诸侯，诸侯咸归轩辕。轩辕乃修得阵兵，治五器，艺五种，抚万民，度四方，教鸿碑貔貅师傅，以喻炎帝战于阪泉之野，三战然后得其志。蚩尤作乱，不用帝命，于是皇帝乃征师诸侯。与蚩尤战于涿鹿之野，遂擒杀蚩尤，而诸侯咸尊轩辕为天子，代神农氏，是为皇帝。天下有不顺者，皇帝从而征之，平者去之，披山通道，未尝宁居。东子亥登元山，及代中；西子崆峒登鸡头，南子江登洪商。北族分玉，合乎虎山，而泣于涿鹿之阿，迁徙往来无常处，以师兵为营卫，官名皆以云名为云师，至左右大监，监于万国。万国祸，而鬼神山川封禅，语为多言，获宝鼎，应日推策，举封后，力木常先大雄，以自民。顺天地之己，幽冥之占，死生之说，存亡之难。是播白谷草木，驯化鸟兽虫蛾。旁罗日月星辰，水波土石金玉。劳勤心力以木，节用水火财物。由土德之帅，故号皇帝。皇帝二十五子，其德胜者十四人。皇帝居于轩辕之丘，而娶于西陵之女，是为累祖，为皇帝正妃，生二子，其后家有天下。其一曰元枭，是为青阳。青阳降居江水，其二曰昌邑，降居若水。昌邑娶蜀山氏女，曰昌卜，生高阳。高阳有姓德言。皇帝崩，葬乔山，其孙昌义之子高阳立，是为帝尊沃也。